欢迎来到今天的 Q&A。今天的 Q&A 我要开箱这个新买的马里奥的音效灯，暴力拆箱。这个是在 Kmart 买的，非常的抢手，非常欢迎。USB 的接口我们就直接，哎呀，看我这电脑没 USB-A 啊。哎，没事，找到个转接头。我们来一段马里奥的游戏音乐吧。那现在正式开始我们今天 Q&A 的环节。第一个问题，下一条视频专门聊一聊 M2 14和16英寸3连准备好了。那既然3连都准备了，我们就肯定要聊一聊。那我相信最新的消息大家应该也都知道了，马哥们在10月份的最后1-2天的时候又改变了他的口风，说苹果在今年不会再发布任何的 Mac 产品了，包括所有的 MacBook Pro、Mac Mini还有 Mac Pro。 我觉得之前既然有说苹果想在11月份发布产品，我觉得它肯定本来是有这样的计划的，但是因为种种的因素吧，可能是生产跟不上，又或者临时芯片出了什么问题，芯片的产能跟不上等等，所以无论如何就又改掉了，改成干脆全部在明年的第1季度发布了。今天也已经是11月份了嘛，那网上完全没有看到任何会发布的消息，所以我觉得今年11月份不会发布 MacBook Pro 了。那想买的朋友可能是要考虑是不是现在该入手 M1 Pro Max 的 MacBook Pro。那如果你打算等的话，可能就要多等3-4个月，到明年第1季度顺利发布之后，如果顺利的话，顺利发布之后再看是不是购买下一代的芯片。再看第二个问题，也是关于 MacBook Pro 的，其实是关于芯片。他说 M2 Pro 的其实应该不会很大吧，我看到跟欧明基说还是5纳米工艺，3纳米得等 A17 和 M3。今年疫情我3月份订单拖到5月份才给我送到，现在只用5个月就要出新款了吗？新款应该是今年不会出了。而且就算你要买新的，你再等5个月，其实算起来又是要等1年才到你手里嘛，也没差。关于这个工艺的话，其实我在今年年中6-7月份的时候看到的是说可能会用3纳米，可能最后我没太关注，但好像是又改口了，说其实3纳米并没有用在 M2 Pro 上面。但既然并不会发布新一代的产品，所以用哪一个工艺都没区别了，没意义，我们都用不到。还是得等明年发布之后看吧。那继续下一个问题 ，UP 评价一下 AirPods Max 现在值不值得买？这个问题问的人确实比较少啊。AirPods Max， 那我自己有一说一，又有人可能说我要云评测了，因为我自己是没有 AirPods Max， 但我确实是去苹果店里面试了一下，音质确实是没得说，降噪效果也很好，然后佩戴的舒适度也不错。但是我觉得大部分人对它最大的一个吐槽的点就是说它太重了。那这个因为我试戴也就是几分钟的事情，这个我确实没法说，这个你可能得戴个1个小时才能感觉到它给你颈部带来的这些压力。那说要不要买呢？它是在2020年12月发布的，到现在差不多快2年了。我特地去查了一下，这款产品现在其实算在它的这个产品生命周期的比较中部，那可能它还至少要1年或者1年半朝上才会更新下一代。所以如果要买的话，其实现在买还是比较合理的，不会说买了马上就出新的。而且我也看了一下下一代的 AirPods Max 有可能的更新，因为当初苹果在发布 AirPods Max 之前是有传言说它会出2条产品线，一条比较高端的和一条相对低端一点的。那低端的相对来说是一个更加合理的价格的一个运动款的选项，但是最终这个没有发生，所以这个有可能是在未来如果发布新产品的话会多加的。但是看你咯，低端的这个产品线是不是你想要买的那一款呢？然后另外也有几个功能，苹果在发布这个产品前把它取消掉了，有可能是因为生产的问题，也有可能是技术上的问题。这里面取消掉的功能包括了它那个耳机那个头带可以更换，就有点像苹果手表表带可以更换，这个取消了。然后触摸式的控制也取消了。然后还有说有个功能就是它没有左边或右边，你只要戴上就可以使用，这个功能也是没有实现。所以这几个功能如果出下一代的话是有可能加上去的。那你说想不想购买，你就考虑一下你对于这些
有可能加进来的功能有没有需求。下个问题是问爱马仕 Apple Watch 不会拍完视频就退货了吧？这位名叫学友的网友说的是，你说 mini 7啥时候出？我的纠结是，如果它有很大更新，现在买是不是有点亏了？但是听说模具会多用几年，现在买也行。这个问题其实就跟上个问题差不多。他们问的 mini 6可以买吗？这湖北的朋友 mini 6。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 mini 是啥时候更新的 ？iPad mini 6是在去年的9月份更新的。到现在的话是差不多1年零3个月。这边的显示是提醒，如果想要购买它的用户，最好是仔细一点，因为它可能正在接近它的生命周期的比较末尾的时候。不过新一代的 iPad mini 可能并不会有特别大的更新，当然了，它现在消息相对也比较少。有的一些情报就是说，它还是会用一个8.3英寸的屏幕。那我想，如果屏幕保持跟现在8.3一样的话，很大可能它的模具也不会变，毕竟才更新嘛，不变是比较一个符合预期的一个情况。但是它测试屏幕是因为苹果准备使用三星的8.3英寸显示屏，这个屏幕可以支持 ProMotion 技术。因为是三星，所以之前这条留言其实也是从韩国流出来的。我记得这好像也是 iPad mini 6出来的时候，挺多人的一个对它稍微不满意的地方，就觉得它如果上了高刷，那玩游戏就更爽了。那现在是有这个可能性，但是同时呢，业内比较知名的屏幕分析师 Ross 杨是觉得，尽管苹果在开发一台新的 iPad mini 7，但是他不觉得它会使用上 ProMotion 技术。我觉得都有可能啦。那至于你说买不买，我觉得看你着不着急用吧。你如果很想买、很想用，那对吧？那你就买呗，刚需那随时都买。那你觉得还想再等一等，又想着它发布1年多了，可能明年上半年又要更新，你如果能够再多等一段时间的话，mini 7有可能上高刷，就看你怎么选吧。下个问题 ，Watch SE 2代和 S7哪个更值得一些？官网翻新的手表和平板之类的机器靠谱吗？因为我之前自己带的是 S7，它最大的特点就是那个屏幕更大了，然后也是全天候的显示屏。SE 第2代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它的尺寸还是40和44毫米2个选项，就是跟更早之前的一样的屏幕大小。然后它最大的一个变化就是芯片升级了，别的好像和第1代的 SE 并没有特别大的区别，而且也不是这个全天候的显示屏，你还是需要台湾显示。所以你说哪个更值得呢？那我觉得你肯定要看价格吧。你 SE 2代的话，能够在官网买到，价格肯定是比 S7要便宜的。尽管 S8出了之后 S7会降价一点，但是我相信你在第三方渠道的话，价格可能还是要2400-2500，我估计。但 SE 第2代在官方买的话，就是1999，就是这个新的起售价。选择就看你 S7多出来那些功能，就比如它的更大的屏幕、全天候显示，等等这些，你觉得对你来说是否重要的？那官网翻新靠谱吗？官网翻新当然是靠谱的了，跟别的一些你不知名的那些小店的翻新相比，它当然是靠谱的。然后我没购买过，但是我印象里面应该也是会给你官方的质保的。那我觉得你购买前你仔细的读一下它里面的那些条例，这些关于售后啊、维修啊这些是不是和买全新一样？如果一样的话，我觉得就还可以，对吧？这个问题，准备买块手表 ，S7和 S8差距应该不大吧？确实不大。S8这次最大的几个新功能，一个就是温度的监测，这个主要是给女性用户使用的，在夜间监测她们的体温变化，来看她们的一些生理周期的一些数据的监测。那另外一个就是那个碰撞检测，那个其实是个好功能，但是大家都不需要用到，对不对？就是主要就是这两个差别。然后在芯片上的话，其实性能是差不多的，屏幕尺寸也是一样。那总的来说差距确实不大。所以说，如果你觉得新功能你用不上的话，买 S7就可以了。说实话，请问桌子是什么牌子的？我不太确定你问的是哪个桌子，我就认为是我现在这个视频用的这个桌子了。我就把之前露营时候买的这个露营桌给搬出来了。哎呀，这个什么牌子？这个叫
Trail 应该就是澳洲本土的一个露营的牌子。OK， 那以上就是今天 Q&A 的全部内容啊，当然还有包括了这个灯的开箱。如果大家有什么想要讨论的问题，那记得还是在评论留言弹幕里面留下你们的想法。我是小天，一个普通的消费者、上班族和科技爱好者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